大家好，我是魏石。独居老人最大的问题呢是孤独和寂寞。怎样才能排除孤独和寂寞，找到乐趣呢？我们来看看南京这位81岁老人是怎么做的。大爷多大年龄了？81，挺精神的啊。现在你和儿女住在一起还是你们单独住啊？老板走了，我一个人住。哦，老板走了是吧？走到3年多了。吃饭东西怎么弄呢？自己烧饭，3顿都是自己烧啊。现在买菜方便啊，马上回家路上就可以买一点了。哦，就是小孩帮你买的。这洗衣服、打扫卫生都是你自己啊？哦呀，真不简单。洗澡、换下衣服、洗衣机都有晒。行了。几个孩子啊？我3个孩子，一个2个月。那有一个靠近就行了啊。像你81岁了，身体还好啊？不行，血压高糖尿病心脏也装过支架的。装个支架是要花多少钱？我当时装支架的花到3万多。怎么样？现在一般情况还好，即使你硬装都有磨损，都要消耗。这个是个大自然的规律，就像机器人，你讲的用都要老化的。磨损的该换的也换了。不介意话，像你退休工资能拿多少啊？我拿7000多块钱。哎呦，大爷你很棒啊！单位好一点。你是事业单位？哦，那很好的。这不就瞅着身体不好。对，像你这样身体81岁已经很不错了。像你一天生活怎么安排啊？6点回家嘛，买个菜，再休息一会儿，烧饭，吃过饭，睡一觉，再到工业来，再来溜一次。溜到3点半钟回家，看个电视，5点半钟吃完饭，洗衣服，以后走到看电视，8点多钟9点钟就打牌，唱歌，什么都不干。他溜来到公园来溜。那岁数呀，可能麻将打牌，不好，几个小时，肯定不好。不行，那个不行。就是把空气又好。对，鸟叫这个多好，那个把身体搞坏了。这边都是你的鸟啊？我4个都是你的鸟。我想起来会喜欢鸟的呢。促进你早晨起来，一早就要起来。起来锻炼嘛，呼吸新鲜空气给到你整天的玩，出来逛。从小鸟买还是就是成熟的鸟买？我是买人家那个成熟的鸟。一只花眉鸟多少钱？现在好的7万块一个。一般的在400-500块钱。还参加比赛啊？你们？也有。要参加？我不参加，我这个鸟不是很好。一般化。这个鸟就像你的朋友一样了啊。其实生活呢是丰富多彩的，关键是你要有一个好的心态，有鉴赏生活的能力，有享受生活的能力。不管是独居或者是不独居，寂寞或者是不寂寞，都能发现快乐，懂得从寂寞中作乐，能够自得其乐。大家对此怎么看？欢迎评论区留言。好，本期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谢谢收看，咱们下次再见。